原来在纯正漫威电影里还有这么多的感人细节没被你发现。细节一，在漫威美剧鹰眼中，鹰眼曾去观看了一场演绎复联的舞台剧，当然这对于观众来说，在面前的只是一场精彩的表演。然而当猎鹰看到寡姐出现时，她的脸上明显充满了悲伤，仿佛那段惨痛的记忆又涌现在了眼前。咱们都知道鹰眼之所以射箭如此准，其中的原因之一就是她有着超越正常人数十倍的视力，然而就是这样的超能力让她足以看清寡姐在跌入悬崖后死前痛苦挣扎的样子。此时虽然她在所有人眼中都还是那个所向披靡的超级英雄，但也只有他自己知道，其实留到最后的人才是最为痛苦的，这也成为了绝大多数漫威迷的意难平。 No Please no Why would she sacrifice herself for you? Why do you deserve it? I don't So she died because you let her I fought for it But she was better than me细节二，咱们都曾笑话过洛基自不量力，一个法师偏偏要采取近战的方式偷袭萨诺斯，最终导致了自己的死亡。但如果你仔细想想看，萨诺斯其实一直是一个有原则的人，他推崇杀一留一，而洛基早在复联一的时候就认识了萨诺斯，自然对于他的原则有所耳闻。接着就算萨诺斯登陆了阿斯加德飞船，他也间接放走了一半的阿斯加德人民，最后的生死就落到了他们两个皇子身上。所以洛基选择偷袭萨诺斯的主要原因就是要主动赴死换取哥哥的一丝生机，不管这点成不成立，我都愿意这样相信。细节三，是铁人把小蜘蛛拉入了复联大家庭，所以在托尼的潜意识里一直认为小虫的安危就是他的责任，毕竟要当超级英雄可能是需要付出生命的代价的。可就算托尼如何保护他，最终也没能防止小虫在响指事件中湮灭的情况，这也就是托尼一直以来内疚的原因，以至于让他都忘记了和队长之间的恩怨情仇。而小虫曾在上敌人飞船的时候略带玩意的说过，如果我死了，那么一定是你的责任，托尼斯塔克先生。但当死亡真的来临时，他也意识到了这会让铁人背负一生的自责，这才有了那句对不起。